在施瓦辛格说出那句经典台词 You're fired. 你被炒掉了的。17年后，钥匙战斗机终于也迎来了自己被炒掉的命运。2010年12月，英国皇家空军和皇家海军宣布，他们将在2011年前退役全部的钥匙战斗机，转而采用更新也更强大的洛克希德马丁 F-35B 3.2战斗机。哎呀，曾经的小甜甜，如今是连牛夫人都不如了。72架退役的钥匙被打包卖给了美国海军陆战队当备件。你们猜卖出的价格能够换回来几架全新的 F-35B 啊？2架不到，是不是很惨啊？所以啊，再辉煌的日子也有结束的时候，人生不也这样吗？辉煌时千呼万唤，平淡后人走茶凉。今天我们就来浅聊一下钥匙的前世今生。钥匙战斗机是由英国霍克希德利公司在1960年代开发的，彼时许多国家和公司都在探索垂直与短距起降技术的可行性。因为有了2战的经验，大家都知道嘛，传统喷气式飞机需要使用到的混凝土跑道，在战时呢是极容易受到攻击的。谁要是能够先摆脱它，谁就能够先获得制空权。于是各种尝试齐上阵，它们包括旋转翼上的发动机、升力风扇和独立的升力喷气发动机等等。尽管这些尝试大多都失败了，但它们也为未来的技术突破奠定了基础。在这个过程当中啊，钥匙战斗机脱颖而出，成为唯一成功的垂直起降设计。它最初设计用在简易基地，比如像停车场或者是森林空地上进行起降，后期则被改装用于航空母舰。钥匙战斗机的成功关键呢，在于其独特的飞马发动机。这种发动机具有可旋转的喷嘴，允许喷气推力的方向发生改变，使飞机能够垂直起飞、悬停和垂直降落。它最让人惊掉下巴的一次操作是降落在了一艘集装箱货轮装载着的一辆白色的面包车的顶上。当然，那是个意外，我也讲过那个故事。或者叫做事故。让钥匙真正崭露头角的是1982年的马岛战争，28架钥匙在空战零战损的情况下干掉了阿根廷包括法制、幻影在内的各型战斗机21架，自己只在地面炮火和事故中损失了6架而已，创下了当时空战史中的最强纪录。于是钥匙战斗机在公众和军界中声名鹊起，被誉为英国航空设计的象征。第二代钥匙2在这些冲突中表现出色，进一步巩固了其在现代战斗机中的地位。马岛战争之后，钥匙战斗机继续在波斯尼亚、伊拉克和阿富汗等地参战，证明了其战斗力和多用途性。钥匙战斗机不仅可以在狭小的空间内起降，甚至还能在起落架也放不下来的情况下降落。这种卓越的操作灵活性使其在各种战斗环境中都能够胜任。然而，钥匙战斗机并非没有局限，它在垂直起飞时无法满载，需要短距离起飞以携带足够的燃料和武器。此外，虽然钥匙战斗机在灵活性上无可匹敌，但它无法达到超音速飞行，且载弹量和航程也是有限的。而且进入21世纪最重要的一个指标也将钥匙卡得死死的。你们知道我说的是什么吗？请把它打在弹幕上。所以退役就成了必然啦。航母那么厉害，为什么还要编队啊？简单来说，不是为了帅，当然看起来是真的帅啊。尤其是咱们的辽宁舰和山东舰的首次编队，能够直接给你帅出屏幕来。整个双航母群编队的水面舰艇数量高达12艘之多，其中就包括了055型万吨级驱逐舰、052D 型驱逐舰、054A 型护卫舰和901型综合补给舰。当然，水面以下还有没有呢？咱们就看不出来了。不过一般来说肯定是有的。通常来说一个现代典型的航母编队主要是由以下几类舰只和辅助单位组成的，它们共同构建起一个攻防兼备的海上堡垒。航母当然是整个编队的核心啦，它拥有数十架飞机，可以提供远程打击、空中防御和侦察的能力。比如咱们的辽宁舰大约能够搭载40架左右各型舰载机，山东舰则大约能够搭载45架左右的各型飞机。合体之后呢，其作战飞机的总数就来到了85架。歼15飞鲨舰载机的数量预计在60架左右，提供了强大的海上、空中作战力量。航母编队的2号角色通常是由巡洋舰来承担的。巡洋舰是航母编队的多用途战舰，具备强大的防空反舰和反潜能力。比如美国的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配备有宙斯盾作战系统和多种导弹，负责航母周围的中远程防空任务，防御敌方导弹和飞机的攻击。但如果你看咱们的航母编队，比如这次的双航母编队里面，怎么就没有巡洋舰呢？不要急那是定义不一样啊。你看编队里面的055
我们叫它驱逐舰，但实际上呢，按照海军传统，它就是个妥妥的巡洋舰级别嘛。美国国防部和国防部长办公室在其2017年的白皮书中就将055划分为巡洋舰，在他们的各种报告里面呢，也是这么写的。原因就是055那万吨以上的排水量和强大的火力实在是让美国海军无法轻视嘛。接着出场的就真的是驱逐舰了驱逐舰是航母编队的主要护卫员，专注于防空和反潜作战。他们通常是航母编队中数量最多的护卫舰种类像这次的双航母编队当中就出现了4艘052D 型驱逐舰，它装备有先进的相控阵雷达系统，能够同时追踪多个目标，并具备较强的抗干扰能力，能够有效的探测和识别空中威胁，包括战斗机和导弹。64个导弹通用垂直发射单元则提供了发射多种不同型号导弹的能力，其中还包含鹰击21高超音速反舰导弹，从而实现了包括反舰、防空、反潜和对陆攻击等多种目的。驱逐舰之后就是护卫舰了虽然现代航母编队中护卫舰的数量较少，但他们通常负责编队的近距离防护和反潜作战任务。护卫舰相比起驱逐舰和巡洋舰体型更小，灵活性更高，适合在编队外围巡逻。然后还有补给舰，他们负责为编队提供燃料、弹药、食物和其他的必需品，保障航母编队在远离基地的情况下能够持续作战。现代补给舰如901型综合补给舰，能够搭载超过2万吨的补给物资，包括1.5万吨的舰用燃油、5000吨的航空燃油、1000吨的淡水以及3000吨以上的生活物资和武器弹药等等，一次就能够满足一个航母战斗群的补给需求仅需要2艘就能够满足高强度的作战补给需求，是编队长时间保持战斗力的后勤核心。除了水面舰艇，现代航母编队通常还包含1到2艘攻击型的核潜艇，他们在航母编队中执行隐秘的护卫任务，主要任务是防止敌方潜艇靠近航母。通过把自己隐藏在水面之下呢，他们不仅可以悄悄地监视敌人，还可以发射鱼雷或者是潜射导弹打击敌方水面舰艇。通过以上航母编队的介绍我想你应该已经把为什么航母非要编队这一点想得八九不离十了。我再来给你总结一下第一就是增强生存能力。航母单独行动面临着多种威胁，包括敌方的潜艇、导弹、战斗机等等。通过编队航母就能够依靠其他的舰艇的防护，形成有效的防空、反潜和反舰网络，增强其整体的生存能力了。第二，扩展作战范围。航母编队中的不同舰艇具备各自的作战能力，比如驱逐舰的防空、巡洋舰的打击和补给舰的后勤支持。这样的多样性配置就使得航母编队能够在更广泛的区域内执行多种作战任务。第三是快速反应能力。在战斗当中航母需要根据战场情况迅速调整策略和战斗姿态。编队中的各艘舰艇通过协同作战，可以在敌人攻击时快速做出反应，提高整体作战效率。第四，后勤支持。航母在海上行动时往往远离基地，补给舰的存在能够确保航母和编队的持续作战能力，提供燃料、弹药和其他的必需品。以上呢就是本条视频的全部内容。最后我再给你提一个问题最早的航母编队是在什么时候开始于每一场战役的？评论区里面见哦。但凡你开过一枪都会知道有一个东西叫做后坐力这个是牛顿第3定律带给设计的一个不幸的副作用。每一个作用力必须有一个大小相等、方向相反的反作用力。开枪是这样，开炮就更是这样了。几百年来人们不得不适应这种力量。野战炮或者舰炮在发射后呢是需要重新瞄准的。现代火炮虽然使用了减震器来减少后坐力的影响，但炮尾、炮管和后座机构仍然需要吸收大量的力量。因此这些家伙都非常的重，重到完全就搬不上飞机。是到了一战，人类已经有飞机了，如果不能够让大炮在这种更加自由的载具上发挥作用，岂不太亏了？于是有一个人终于是开窍了，说咱怎么就不能发明一门无后坐力的火炮呢？历史的车轮终于开启，我们今天就来简单的看看无后坐力炮的前世今生。开窍的这位是美国海军指挥官克利兰·戴维斯，他于1912年发明了一种单膛双管火炮，在枪的前后两端各有一个弹药室，前端发射正常的弹丸，后端装填等重的油脂和铅弹。当中心弹药筒爆炸时，会将2发子弹弹出。由于彼此的后坐力大小和速度相同，因此后坐力就相互抵消了，使火炮保持静止。戴维斯的想法于1915年被皇家海军航空兵采纳，他们订购了40、50和75毫米的戴维斯炮，用于武装飞机对抗飞艇和潜艇。然而，这种火炮数量很少而且似乎没有在战斗中使用过的记录。我觉得
但凡是个正常点的指挥官都不太会愿意使用戴维斯炮，因为它很有可能杀敌100，自损1000啊。但无后坐力炮这个想法并没有被人们放弃掉。到了2战期间德国和苏联开始对无后坐力炮技术进行了进一步的研究。德国在克里特岛战役中使用了75毫米无后坐力炮，并取得了成功。这种武器由于其轻便和灵活的特点，被空降部队广泛使用。于是他们就有了一个更加大胆的想法，在多尼尔217轰炸机上安装一门355毫米的无后坐力炮。当然，它最终并没有成功啊。苏联也开发了一系列无后坐力炮，并且在坦克、飞机、船只和掩体中广泛应用。那么2战期间的无后坐力炮是怎么实现无后坐力的呢？让我们回到戴维斯的想法啊。如果将戴维斯炮的工作原理推向极致，平衡用的反击弹的重量可以是主发射弹的1半，而速度可以是主发射弹的2倍嘛，这样它们的动量就相同了。那么再延伸一下，它们可以是任意其他产生相同动量的组合。在极端情况下，反射弹当然也可能只是一团高速气体了啊。实际上2战期间105毫米以下的无后坐力炮就是基于此想法来开发的。这些武器的弹壳要么有一个薄弱的部分在设计时会破裂，要么直接就设计成是有排气孔的，使大约4/5的推进剂气体被排到了火炮的后面。在那里他们通过一个扩散腔，本质上呢这是一个带有收缩部分的喷嘴，可以利用文丘里效应来增加气体的速度，从而平衡发射弹产生的后坐力。这种设计原理延续至今，成为现代无后坐力炮的基础了。无后坐力炮在2战和冷战期间发挥了重要的作用，尤其是在反坦克作战当中，其轻便灵活和低后坐力的特点使其成为步兵和空降部队的理想武器。无后坐力炮不仅简化了武器的操作，还提高了射击精度和稳定性。例如英国的120毫米 Warbat 无后坐力炮和美国的 M40 无后坐力炮在冷战期间被广泛应用。它们不仅被步兵使用，还安装在了各种的载具上，包括轻型车辆和船只，极大地增加了部队的机动性和作战能力。不过花无百日红啊，尽管无后坐力炮在20世纪中期取得了成功，但随着导弹技术的发展，它逐渐就失去了优势。反坦克导弹比无后坐力炮更加精确，射程更远，且发射装置更轻便，这就使得无后坐力炮在大多数现代军事应用中都被导弹给取代了。然而无后坐力炮并非完全消失啊，在极端环境下，比如北极地区，导弹系统的电子设备可能就无法正常工作啦，无后坐力炮依然是可靠的选择。此外，在近距离伏击和城市战中，无后坐力炮仍然是具有独特的优势的。好了，今天又收集了一颗好奇的龙珠啊！你们还想听什么？赶紧留言告诉我吧。在所有装着对转螺旋桨的飞机里面，知名度最高的大概就要数苏联的图95了。但你知道2战民机 P5要野马和喷火式也是有对转螺旋桨版本的吗？所以为什么螺旋桨要对转？它们是怎么实现同轴对转的？以及除了空中，它还能用在什么地方呢？今天我们就来简单了解一下。使用一个螺旋桨虽然简单，但是也有一些明显的弊端。这些弊端可能在外人眼里面完全是看不到的，但是当你一握上操纵杆，你的身体就能够感受到了。比方说扭矩效应，当螺旋桨的旋转会产生反向扭矩，这是由于螺旋桨液体结合空气时产生的反作用力。跟我们上一个视频讲的无后坐力炮一样，这个弊端也得怪牛顿。从驾驶上看啊，当螺旋桨顺时针旋转时，飞机机身就会向左侧倾斜，于是就会对左边的起落架施加更大的压力，增加这一边轮子的摩擦力，飞机便开始会向左转了，除非控制方向舵来纠正。这就对飞行员提出了更高的操纵要求，对新手尤其不够友好啊！在驾驶单引擎螺旋桨飞机，比如塞斯纳172时，新手飞行员往往需要克服单螺旋桨带来的左倾效应，学习如何使用方向舵来进行修正。这不仅增加了训练的难度，还可能导致飞行过程中出现不稳定的情况。而一旦飞机起飞，单螺旋桨的第2个弊端马上就显现出来了——螺旋流效应。它是当螺旋桨旋转时产生的一个螺旋状的气流，这种气流沿着机身去流动，造成不均匀的空气动力效应。具体来说，螺旋气流会对机翼和尾翼产生侧向压力，使飞机产生偏航，尤其是在低速飞行和起降阶段。这种不稳定的气流增加了飞行员的操纵难度，也影响了飞行的稳定
理性。好，是时候请出对转螺旋桨了。它通过在同一轴线上安装2个相反方向旋转的螺旋桨，就很好的消除和减少了扭矩与螺旋流效应。下面咱们就来简单讲讲其作用原理。由于对转的2个螺旋桨分别朝着2个不同的方向去旋转，所以它们各自所制造出来的反重力呢也是相反的，负负得正就恰好抵消掉了于是扭矩效应消失，而螺旋流效应则是由于前螺旋桨产生的螺旋气流被后螺旋桨给中和，减少了对机身的侧重压力，因此也就大大改善了。并且通过进一步的研究，工程师们还发现这种螺旋效应的抵消还能带来一个大的优势。由于这种气流的重新定向，对对转螺旋桨后面的气流就更加的线性，不会将能量浪费在螺旋当中。正是因为这部分的原因，就使得对转螺旋桨相比起单个传统螺旋桨效率提高了6%到16%，又稳又高效。你说它香不香呢？香啊！但火箭叔的直播更香啊！朋友们记住啊，每周1、3、5晚上8点我都会开播，你们要记得来哦。对转螺旋桨实验起来并没有那么简单，它需要一个比较复杂的机械传动结构。实现同轴对转大概有以下几种方式一是通过双层轴的设计。在这种设计当中，一个轴包含内外2层，每一层分别控制一个螺旋桨，后面的驱动齿轮分别是内外层的尾齿轮。当一个齿轮顺时针旋转时，另一个齿轮就会逆时针去旋转，从而达到同轴对转的目的。第2种方法是可以通过一组锥形齿轮的设计来实现，一个螺旋桨连接到上部的锥形齿轮，另一个连接到下部的锥形齿轮，中间的驱动臂呢是2个锥形齿轮沿着相反方向去旋转，从而带动2个螺旋桨对转。这种设计简单高效，易于维护和调节。第3种则是利用行星齿轮系统它的布局比较独特，环形齿轮连着其中的一个螺旋桨，然后通过行星齿轮将动力传输给中间的太阳齿轮，而太阳齿轮则连着另外一个螺旋桨，于是实现了1比1的对转。这种结构设计比较紧凑，适用于空间有限的飞机推进系统，所以对转螺旋桨应该是一个蛮现代的产物吧？其实早在1907年 FW 兰切斯特就已经申请了对转螺旋桨的专利了，甚至更早的为船舶螺旋桨申请的对转专利，把时间已经推回到了1837年。所以对转螺旋桨不仅能够上天，还能够下海。1988年，一艘日本商船配备了对转螺旋桨系统，实验显示节能高达15%。虽然这一概念在原理上非常的优雅，但噪音、机械复杂性和较高的制造与维护成本都使它面临着挑战，所以其应用依然是很有限的。目前主要还是集中在军事领域，比如是军机或者是鱼雷上面。未来会不会更加广阔的应用前景呢？我们拭目以待吧。被波音送到轨道上面的2名宇航员还被困在国际空间站当中但他们也许还值得庆幸因为至少现在他们还有地方可以待嘛。要是波音再隔几年上天之后，他们要是遇到同样的氦气泄漏，那真就无处可去了，因为那个时候国际空间站已经不在太空，在海里面了。我们都知道，国际空间站的退役已经成为一个无法阻挡的事实。根据 NASA 最新发布的信息，他们计划使用 SpaceX 经过改装的 Super 版本的龙飞船，在2030年左右把国际空间站推离轨道。届时它将在大气层当中猛烈燃烧，创造出人类历史上最昂贵的一个大火球，价值大约1500亿美元，来点亮太平洋的上空。最终剩下的残骸将在新西兰和南美之间的尼莫点坠入海洋。注意这个位置的命名灵感来自于著名的科幻小说《海底2万里》当中的尼莫船长，而不是动画片《海底总动员》里面的小丑鱼尼莫。因为这儿是地球上距离任何陆地最为遥远的地方，也远离了任何的航线与洋流。自1971年以来，就成为了废弃航天器的乐园，俗称航天器墓地。已经有超过200个太空废弃物葬身于此国际空间站它再牛，最终拥抱它的还不是这帮难兄难弟吗？那真到了那个时候，是不是就意味着只有咱们中国的空间站还运行在轨道上呢？最好还要让美国、欧洲、加拿大和日本的宇航员们排着队申请上咱们的空间站才好呢。但实际情况可能并不是这样。NASA 精得很它不出钱搞空间站了，但能不找一些接盘侠吗？这些接盘侠就是私人航天显然未来的空间站也是一门生意了，只是说它是不是一个很有前景的生意，还有待进一步的验证。不过有些公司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在这个全新的舞台上证明自己了。下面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几座可能会成为国际空间站接替者的未来空间站项目。第一家是 Axiom Space 公里太空的 Axiom Station， 他们计划先
先将其连接到国际空间站，然后在所有模块连接好之后呢，再将其从国际空间站中分离出来，成为自己的空间站。一旦完全组装好 ，XM Station 的可用体积将几乎是国际空间站的2倍。第一个模块计划于2024年连接到国际空间站，并于2028年全面完成。但现在看起来显然是实现不了了，大概得推到2026年才能连上第一个模块。建成之后 ，XM Station 将用于微重力太空制造的研究，并为私人和专业宇航员提供住所。第二家是 Vast Heaven 空间站，实际上它很可能才是首先进入轨道的那个接替者。为什么呢？因为它简单，这是一个大简化的系统，就是一个单模块，单次发射就能够上去了啊，类似于最初的礼炮站啊。Vast 公司最初的计划要比现在有野心的多啊。他们原本是想通过星舰来发射巨大的模块，形成一个可以提供人工重力的旋转空间站，但目前转为专注于这个小型空间站了啊。其想法很简单如果你在龙飞船上进行私人太空飞行活动空间有限嘛，生命支持系统也很有限，为什么不把它对接到轨道上面的一个稍微大一点的飞船上面呢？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有更多的活动空间，并且这个空间站还不需要非常复杂，可以只使用龙飞船的生命支持系统就行了，只需要再增加一些消耗品嘛。所以这个空间站呢，只有大约10米长、3.8米宽，适合装在猎鹰9号火箭的顶部发射，可以预装多达150公斤的货物，包括科学实验设备、太空制造设备或者太空派对设备。它不像国际空间站那样是不会永久有人居住的，它只有一个对接口，一旦飞船离开，船员也必须要随之离开但它看起来足够简单，所以极有可能会在 Axiom Station 的任何部分发射之前就会就位，抢占一个先机。接下来是第3家 Orbital Reef 轨道礁空间站。它是一座由蓝色起源主导的大规模多模块低地球轨道空间站，将用于商业科研和旅游。它主要由蓝色起源的新格伦火箭发射新格伦火箭比猎鹰9号要大得多，整流罩可以容纳更大的载荷但是它又不如星舰大，因此空间站的一些模块是可充气的，它们是由 Sierra Space 塞拉太空公司开发的。实际上，塞拉已经在测试这些充气模块的可靠性了在一次演示当中，他们将其过度充气直到爆裂甚至还在一次测试当中把充气系统给扛挂了，足以证明这些模块虽然柔韧，但是却非常的坚固。这座空间站建成之后可以容纳10名机组人员，除了蓝色起源和塞拉太空，参与其中的还有波音，它将提供科学舱空间站的运营维护工程和星际客机载人飞船Redwire Space 它提供的是微重力研究、开发和制造、有效载荷操作和可部署的结构。Genesis Engineering Solution 负责日常操作和旅游游览的单人航天器。另外还有一个是亚利桑那州立大学它领导一个全球大学的联盟，提供研究咨询服务和公共宣传服务。现在原本应该在2020年代下半叶投入使用的，但现在看起来可能性也不那么大了尤其是考虑到波音的星际客机是那么的拉垮。下一个候选者是 Starlab， 跟 Orbital Reef 一样，它也将是一个完全由私营公司运营的空间站。Starlab 原本由 Nanoracks、Voyager Space 和洛克希德马丁来运营，但后来洛克希德马丁推出洛斯罗普格鲁曼加入，空中客车成为其主要的合作伙伴。Starlab 的一个特殊之处在于其主要结构是一个由340立方米的大型充气栖息地组成的。该站还配备了一个60千瓦的动力和推进元件，一个用于维护货物和外部有效载荷的大型机械臂，以及一个最先进的实验室系统，用于承载先进的研究、科学和商业能力。Starlab 计划于2027年通过一次星舰发射来部署，可以同时容纳4名机组人员。最后，其实接替国际空间站的也可能是月球门户它是阿尔忒弥斯计划的其中的一部分，旨在将人类重新带回月球，但它主要还是由 NASA 来运营的。其他几个政府航天机构参与，比如欧空局、日本宇航局和加拿大航天局。跟以上私人航天运营的空间站还是有本质的区别的，我们就不展开细讲了。所以你觉得以上这些哪个会是比较靠谱的一个呢？留言来分享一下吧。现代潜艇总是在想方设法的隐身，但他们还是有一个硬伤，那就是螺旋桨。尽管在把叶片变多、转速变慢、造型也是越变越扭曲之后，是带来了更好的静音效果，但是只要是有这个运动的部件，它就会发声不管发生是大是小，只要我们调整好声呐的灵敏度和精确度，就能够把它给找出来。哎呀，那你说该怎么办呢？要说脑洞大，还得是小说家在汤姆克兰西的处女作《猎杀红色十月》当中，他描写了一艘叛变的苏联
联潜艇所配备的一种新型的静音推进系统。这种系统啊，形似一系列的涵道风扇，有点像是现代水上摩托艇上的涵道螺旋桨一样，但是其中却并没有螺旋桨，也没有任何其他可以移动的部件，取而代之的是磁铁，固定的磁铁。它依靠磁场和电场的作用，直接推动海水来获得动力。在书中啊，它的名字叫做履带推进器，让人感觉像是一个完全科幻、完全幻想出来的装置，但其实它是真实存在的，并且极有希望在不远的将来真正装到潜艇上。它的名字叫做磁流体推进器。今天我们就来简单了解一下它。我先简述一下它的工作原理，如果你没有时间往下看的话，就只需要记住以下这2段话就可以了。磁流体推进器简称 MHD， 基于的是磁流体力学的原理，它主要利用电磁场与导电流体，如海水或者是等离子体的相互作用来产生推力。在该系统当中，强磁场与电流相互作用产生洛伦兹力，推动流体向特定方向运动，从而产生反作用力，推动载体前进，完全不需要任何的机械运动部件的参与。接着我们就来展开一下啊。我们都知道海水里面是有盐的，所以当你在盐水当中放入正极和负极的时候呢，就会产生电场。盐水当中的盐会产生正离子和负离子，这些离子都会受到电场的影响。在我现在给你们看到的这张图示当中，负离子会向右移动，正离子会向左移动，但离子的运动呢本身并不会产生推进力，而要产生推进力，你还需要一个磁场。正如图中所示的啊，磁铁的北极指向下方，这就会产生一个主要指向下方的磁场，如红色箭头所示。现在我们来探讨有趣的物理部分啊。如果你在磁场当中移动一个带电粒子，这个粒子将会受到一个力，那这个力的大小取决于磁场的强度、电荷的大小和粒子的速度。这个力可以用以下方程来表示。方程当中的 Q 表示电荷的大小， V 表示粒子的运动速度， B 表示磁场的强度，最后得出来的 FB 等于 QV 叉 GB 就是该磁流体系统的推力大小了。你一定注意到了啊，那个中间的乘号呢，我并没有读作乘以，而是读作叉 G， 因为你看啊 ，FV 和 B 上面都是带有箭头的，对吗？这代表这几个物理量呢，都是既有大小又有方向的矢量，矢量之间的组合用叉 G， 标量就是没有方向的物理量之间的组合呢，才会用到乘法。那叉 G 运算符将2个矢量组合并生成另外一个矢量，生成的矢量的大小和方向取决于起始矢量的大小和方向。但在这个方程当中呢，重要的是结果矢量与2个初始矢量三者之间都是相互垂直的，这就意味着你必须在3维空间中理解这个问题。总之，矢量 F 总是垂直于 QV 和 B。如果你想再确定一下这个结论的话，你需要使用右手法则，当然还需要在你还没有把它还给老师之前。回到磁流体推进系统啊，你可能会注意到一个问题，水中的一些离子会向左移动，比如正电荷，而另外一些离子则会向右移动，比如负电荷。然而，正负离子都会被推向同一个方向，即屏幕外的方向。如果此时它正好是一艘潜艇的推进器的话，那么这艘潜艇将会悄无声息地往屏幕里面前进了，噪音低，无机械磨损啊，你就说它怎么可能不是潜艇梦寐以求的推进装置呢？以至于凭空捏造也要给它造一个出来吗？你可以去网上搜搜看有没有这样的一些报道啊，说美国海军正在对其弗吉尼亚级攻击核潜艇蒙大拿号进行改装，以测试一款划时代的磁流体推进器，使其成为史上最安静的核潜艇。那搞得所有人都以为啊，带有磁流体推进器的潜艇就快要推出了。我的天呐，那电影当中那个可以突然消失的潜艇真的很快就会成为现实了，有点恐怖哦。结果吧是有点愚蠢，因为此消息的来源全都集中在一个出处，一篇发布在海军新闻网站上面的文章。而你再仔细看一下这篇文章的发布日期，2024年4月1日，懂了吧？愚人节嘛，就连他们自己都用黑体字做了标注，但还是有很多的网站和媒体不假思索的进行转载。我曾经就跟大家说过什么啊，网上的内容呢，你看看就行了，别全信，好不好啊？当然，我还是相信啊，磁流体推进器终会有一天装上潜艇、船舶，甚至是宇宙飞船上的。NASA 正在研究一种全新的磁流体动力电解池，它可以在微重力条件下提取并分解水当中的氧气和氢气，同样无需移动部件，因此就省去了需要强制水循环的相关设备比如泵或者是离心机等等，让整体减重高达50%，可靠性则远大于原本的系统。只是就目前来说呢，这项开始于20世纪中叶的研究还在受困于高能耗、材料、耐久性等问题，无法实现大规模的商业应用。那咱们
拭目以待呗。大家都在问玄女战机到底是真是假，我只告诉你一件事，真假不重要，重要的是未来空战的极致在哪里。看这架玄女战机，作为南天门计划中的一款未来概念无人空天战机，科幻感十足的外形设计，搭载了强悍的介质环流发生器，让它在地球大气层内外都能够肆意驰骋，速度突破6倍音速，火力更是超出想象啊！粒子加速炮、隐形作战，瞬间锁定目标，毫不留情。这已经不只是一架战机了啊，它是未来空天战斗中的绝对霸主，无人驾驶加智能操作，完全就是超越时代的战术先锋。这款模型是中航环球的正版授权，其中的每一处细节都完美还原了玄女战机的科幻设定，合金材质，涂装精美，做工细腻，可动可静。你已经做好准备，让它在你的手中登场了吗？